秋天的第一碗拌粉你吃了吗？剁碎的肉末下锅炒至变色，这个料汁配方味道超浓厚，要记得解毒保存哦。撒上青椒蒜末淋上料汁，翻炒均匀后撒上红椒。米粉下锅先煮着，来做一碗经典夏日饮品。煮好的西米备用，切一个芒果，西米打底铺上西柚，再来芒果丁，倒上椰奶，最后是芒果浆。把煮好的肉酱淋在米粉上， Q 弹爽滑的米粉搭配浓郁的肉酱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